接着上礼拜我就是大概介绍一下那个清湖的那个什么水系啊，它这个地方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养殖渔业的一个从事养殖渔业的地方，所以其实这张照片现在他们的一个主要的还不是大潮头，是一个比较主要的一个拍的照片。其实这张照片已经大概涵盖了它这边大概所有的养殖的行为，你们可以看出有大概几种。有养科，养科就有好几种方式，主要是养科。这边都是养科，这也是养科，这也是养科，然后这上面都是养科，这都是不同方式的养科。然后这边是鱼纹嘛，然后这边你看到这种折线状的，这个是他们那个定制渔网。抓鱼跟抓虾。对，定制渔网。定制渔网，然后他们当地人叫做网河吧，网河网捕啊，等一下我们都会介绍这些东西。所以这边其实是他们主要3种的一种渔业，不止，因为这网河就不是养殖渔业，但是最主要其实是鹅啊跟虱目鱼，它是2个很大的一个经济的来源。我用把说好了，如果帮我这样看，这是上次我们看到的照片，所以它主要的养殖的行为，像这些鱼温，就是早期都是养虱目鱼。那其实虱目鱼是一个很特殊的一个，等一下我们就是要专门介绍，大概有花很多的时间介绍虱目鱼，因为那是它早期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产业。然后这边整个公共水域里面，主要就是养那个鹅啊、牡蛎，还有就刚刚那个定制渔网。所以你不要看哦，它这个公共水域，因为是很远的地方看，就看起来好像是一个平平的水域，什么都没有。然后它这一片的公共水域，其实你们如果在上那个 Google 网径一直拉下去的时候，你会看到这边满片布全部都是那个科架啊、定制渔网，满满的。然后你要找那个航道，他们有规定一个航道，你都是有一个固定的航道，它可以航到沙洲，然后再回来。那个航道都已经了，所以它其实这边都满满的，而且这些都是有那种所谓的，我不是很确定，但是我知道他们是有一种类似像使用权。你想想看，这么大一片水域，然后这么多的人一起来用这片水域，如果没有规范他们的使用权，其实很容易打架。然后早期都是这样，早期都常常充满了纷争，然后是一直到大概20-30年前吧，台南县政府，他就用那个卫星定位，把这边的那个大概水，就是你当初你在那边用，其实它是等于占在那个水域，你先占了，然后他就画出来说好，那你这边可以使用权，所以它每一块，它这边每个地块其实都是有使用权。不是所有权，是使用权，就等于说你跟国有财产局租土地，然后我政府先让你用，所以要我不确定这个东西，其实我那时候没有详细的细问，但是我知道他们那时候有做过定位，然后所以它每一块其实都是有它的合法的使用，对，所以这整块溪谷其实看起来是好像一望无际的水，其实已经都是有那个每一块都是有它特殊的用途。对，你们有空可以去那个 Google 就往下面润运进去看，就会看得出来。可是那块黑黑的是沙洲吗？这块，这个是他们原本的沙洲是这边你看到这种白色的地方，那我们要上去的其实就这块沙洲，然后这块沙洲呢，它其实现在就是我们上次我不知道我们也提过，台湾很严重的海岸侵蚀，所以它其实沙洲原本是很宽的，它现在慢慢侵蚀，那侵蚀有的时候因为它侵蚀有2个，一个是海浪就把它卷到海里面去了，然后另外一个呢是什么？它会把那个风会把它吹往里面去，所以其实它原本这边是水域，但是它现在我们现在去看的时候，它其实在那个退潮的时候已经变成沙，都变成沙滩，所以原本这边你会看到它们这边都是那个鹅啊的架子啊，它现在都立在那个沙上面，已经没有用了，
所以现在也是一个大问题，就是说他们也在想说要怎么去处理这个问题啊。就是说是不是把这边的沙再抽出来去填这边的沙，填这个沙丘？现在没有办法有什么就是阻止它这样侵蚀的嘛？因为不是都会盖多就是人工的。我上礼拜刚好那个嘉荣他安排一个那个海洋大学的副校长，那个教授。是昨天影片吗？那我知道了。你们有看吗？我有看。对，然后我有问他这个问题。就是其实我们在海滩做了很多，其实这个是全台湾的问题啊，不止这边。就我上次有跟你提到，上个礼拜课有跟你提到了，就是那个坡控型的那个三角洲，对不对？它就会有这样的一个沙洲。其实这个沙洲现在在台湾所有的清除的很厉害，比如说像那个奇迹半岛、高雄奇迹、高雄港、围起高雄港那个，它那个侵蚀也很厉害，它这10年来已经海岸线已经往后面退了200公尺，很恐怖。那个是在那个卫星地图上看得到的，所以那个其实还蛮恐怖的。所以他们的高雄市政府，它其实花了大概，所以我是问那个徐老师那个问题，因为高雄市政府前几年，好像去年吧，才刚刚完工，大概30-40亿的蓝沙对。然后我就问那徐老师，因为他是那个专家，就是说他那个效果是什么？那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徐老师是说那个是那个做心安的嘛，就是其实没有效果，因为其实我自己也是有一点研究这一块，因为这个沙其实台湾海岸线的沙，因为它是坡控型的，所以它们的沙主要都是来自于那边河川，就曾文溪流出来，然后沙飘到上面，变成这样一个带状的一个沙洲。然后旗津半岛也是一样，就是因为旗津半岛它就是高屏溪的沙出来之后带上去，所以它的整个那个地理样貌几乎一模一样，就是沙洲，然后港，只是说那个七股没有变成这一股港。所以说就是必然会消失吗？照目前的状况是，如果说我们都没有想到很好的对策的话，然后很多人都说是因为曾文水库盖了之后，把那个沙拦住了，就出不来，这是一个很主要的说法。但是这个说法其实我存疑，因为同样的状况在高屏溪没有坝，高屏溪没有水库，可是旗津的那个海岸侵蚀的程度不比这边差。对，所以其实最重要的是，其实如果你们等一下我们有时间的话，我可以放给你们看，因为其实我有评估过那个高屏溪。它从100年前的水系到50年前到现在，其实它水系变化非常的大。因为人为筑了那个堤防之后啊，它其实整个那个河道是缩减了，大概现在河道大概是以前大概不到10分之一。所以你可以想它以前那个整个那个流域，它是很宽广的河道，所以它所有的沙是一直推就可以推到外面，这是一个自然的一个运作的周期，把沙推出去。可是你现在因为我们要住人，然后我们就全部盖了堤防，就缩得很小，所以你所有的沙就会集中在那个中上游，高屏溪也这样，所以那个不只是88风带，它其实这样子堆积起来的沙，其实那个沙量是很恐怖，都是我们没有办法想象的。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做田野调查？就是有时候你们在做这个时候，就带你去现场看，你就知道说那个东西真的很恐怖。比如说那时候那个高屏溪有一个很重要的工程叫做越狱引水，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因为那个台南这边有很多工业区，所以台南水大够用，曾文水库水大够用，所以他们就想说要从高屏溪打2个很大的那个管道，打到曾文溪，把高屏溪的水引到这里。然后那个东西完工了，你知道花了大概将近100亿，100亿的工程就打通，从3个一样打通了这个工业。然后打通之后，现在完全就不能用，80几亿、100亿的都不能用，为什么？积沙。它那个积沙，而且那个积沙是多恐怖！那个积沙是你完全没有办法，它那个进水口，它那个沙子是40公尺，你可以说是12层楼高的沙，有
你想想看，比如它的那个进水口原本设计的进水口，八风在往下那个沙子，所以它那个上面那个估计大概是好几亿立方的沙。你想想看，那个沙全部都积在上面，然后当然它那个沙七斤半岛就会沙。对，那你怎么样把那个沙运出来？这是一个大难题，大家都在想。所以是卡在蓝沙坝那边的时候，不是，就整个河道。就是它的应该是是在上游那边，就是中上游。对啊，上游那边就是卡了很多沙，所以它这样如果过去的话，就是会带很多沙。对。它没有水库以前，它不会这样。高屏溪从来都没水。应该是因为它那个河道就是缩了，所以它等一下，如果有时间，我可以放那个，就给你看那个地图。可是所以越狱引水是，这个工程不太好吗？还是？其实，对啊，照实际的效应来说，当然是很大的，因为你花了80几平方，现在是没用。没有，我是说，就是这个工程在其他地方的话，在其他没有啊，我们现在就只有这个。没有，我是像中国他们不是也有一些吗？那个中国那是不得已的啊，那是他整个他的就是有时候你那个政策错误了之后，你就必须要这样子做，因为中国那个它是那个南水北运嘛，是那个就长江水，它其实它之前那个政策是更疯狂，之前政策是听说是那个胡锦涛看到一本书啊，就是用西藏的水救中国，你们有没有听过这个？我没有听。他用西藏的水救中国，因为西藏就是长江跟黄河的上游都在西藏，而且很近，就差不多是像类似高屏溪跟那个曾文溪的那种状况。他这样上游就隔一个小山脉，然后他就说用西藏的水来救中国，就是把那个东西打通就好，就那个长江跟黄河就打通了，然后打通之后就流出去了，就因为他现在最缺水的是什么？是黄河。你们可以想到黄河以前有那个大河，黄河它去年好像已经断流了好几次，你知道什么叫断流？就是没有水，就没水，黄河没水，你可以想象那个这么大的河，而且是很多次哦，不是一次哦，就是一直来近几十年。他不是说就是可能中上游的居民都会过度用水，因为你没水，而且你那个一定会过度，这是为什么那个北京它那边。其实最主要是因为北京、天津那边整个那个河北吸引太多的人口，它的当初的人口设计、城市设计没有按照它的那种供水量的可能性，所以北京它那个实际上因为它是首都，所以它聚集了太多的人，所以它水不够。然后这边也是一样，就是我们当初的所有的那个都市设计计划，我们并没有，我们的都市计划并不是按照还有那个工业区的设计。并不是按照供水量来设计，我们都是像当初那个要盖那个滨南工业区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他是先有了这个计划案，然后才去找那个水利署，才去找水利署开会的时候说，我们需要60万吨的水，60万吨的水，是一天要60万吨。60万吨水，然后水利署就说，有，然后它其中一个就是越狱水，然后再另外一个就是美容水库盖了之后也会有水，所以它那个就是空埔计划就一直先开了再说，然后最后才去找水，那最后就找到什么？就是农业用水，因为农业用水其实是在我们说的那个用水量大概70%，所以他们其实之所以敢乱开支票，就是因为。记不记？最后我还有农业用水可以用，工业用水大概10%几而已，所以农业用水就有些农地就让你休耕之后，那个水就可以过去，这是他们最基本的思维，所以你会看到他们在那个账面上给你弄很多说我可以用这边来水呢，其实那个都是假的。它其实最后你会看到所有的那个用水策略到最后一项就是农业用水调度。因为他们觉得，在他们的思维里，就是说，农业其实是不是很重要的东西，比起它的工业来说，其实农业很重要，所以我们给它调度过去。好，那我们现在接下来，
这个虱目鱼，这是非常特殊的一个鱼，因为它撑起了当年早期南台湾主要的那个养殖渔业，还有很多名称，那英文叫 milkfish， 然后它的名称来源还有其他，比如说像活性鱼啊，因为早期大家有历史有记忆的时候，听说它就是那个郑成功的时候，他有要铺江推广这个渔业，所以甚至它的名称啊叫沙巴鱼，有很多人牵强附会，就说它是那个当初拿这个鱼去给那个郑成功的时候，郑成功就说哎这是虾米鱼这样子，然后就用那个音牵过来说啊，那就是那时候大家弄错，就叫它是沙巴鱼。但是连横台湾方子里面是说，其实沙巴鱼它其实原本叫摩沙巴，摩沙巴是一种那个它是讲翻译，它其实是那种希腊雅的语言，就是有点是那个南岛语系那边的语系过来的，所以这个说法比较好了，因为其实虱目鱼它那个就考究来说，它其实在那个南岛那个地方，就是那个印尼啊、菲律宾那边，其实他们都有养殖。所以这是一个还蛮特殊的鱼，就是说它其实你要养鱼哦，不是那么简单，尤其是你要在那个池子里面也可以养成功。就水产品，其实所有的动物要养，其实都要经过一个很长的叫驯化的过程。所以比如说我们才能养牛，才能养马、养羊，有很多东西你就没办法养，对，它就没办法经过那个驯化的过程。然后像那个鱼也是一样。然后早期像我们那时候那个台湾很厉害，我以后说台湾的农民很厉害，其实一方面是台湾农业发展很厉害。还记不记得在50年前，在1970那时候，台湾那时候那个水产试验所，居然全世界就只有台湾可以养草虾，它开发出那个养殖技术，可以养草虾，然后那个草虾可以养出一种巴掌那么大的草虾。但是人家说那个塞翁失马。就是养了草鸭之后，就整个林边那边，我们不是上礼拜有看吗？林边那个地方就并不是一个很好的林边，对，所以他们就全部浴火风全部都养草鸭，然后养了草鸭之后，他就必须那个海水进来之后，就要抽淡水，没有他就那个余温的水会蒸发，因为你像在那个屏东那边那个阳光这么大，所以那个蒸发量很吓人，所以他那个你要有测过最大，有时候那个水可能一天就会蒸发到2公分到3公分。那你就会想想看，那个2公分到3公分呢，你要用什么来比？比如说你在七股，你可以把那个水闸打开，再交换干净的海水，很方便。可是，在大同那边不行，就整个林边的那个不行。所以它必须要，但是在整个那个高屏流域，它其实有很充沛的地下水。但是因为它那个整个那个三角洲的特性的关系，所以它那个地下水充沛到什么地步？就是你自己挖都可以挖到地下水，你不用找专门的人来打水。所以你要普通那种，就是自己挖一个井，然后装了，就啪水就抽到那里。但是因为现在很多人开始在用，所以那地下水的水位就越来越低，所以你必须要用那个井来打。所以像那时候那个养那个草虾的时候，整个林边它就，你想想它就是必须要补齐那个被蒸发的水量，所以它就被抽很多的地下水，所以后来它整个地下水位就下降之后，它整个那个水就往下，所以就变成说很严重的地质下降。然后在七股这个地方呢，它像我们那时候那个农民，他这个虱目鱼就已经养大概这边开始有养殖业以来，大家农民就已经，所以你没有办法从那个耆老坊中问到什么东西，因为每个耆老就说他有可能就他的爷爷的爷爷就开始就是养虱目，对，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那比如说像那个我刚才漏讲了一个，就是比如说像我们那时候这边的鱼原本因为那个乌鱼子就是收成很好嘛，然后但是捕乌鱼其实是很辛苦的一件事，就是说你一直要在那边很耐心的等，然后会不会捕到其实不知道，所以他们叫那个乌金，然后来的时候它那个乌鱼子活出来，然后那个乌鱼子就价格很好，所以他们叫乌金。可是他们就在想说，我们这鱼养殖技术这么好，
那乌鱼可以养，他们就尝试养，还真的有养成功，但是养成功最大一个问题，长出蛋，蛋就是很小。然后但是台湾就是很厉害，然后后来我也还真的找出一克服的方法。你想想，那个就等于说是那个题外话，因为我觉得这个实在太有趣了。因为他们就会调查说，为什么乌鱼用养的时候才会有蛋？然后他们就后来就会去设想，就去模拟，就是乌鱼它在洄游的整个路径，大洋的洄游整个路径，他发现其实乌鱼啊，就是所有的生物种要求生存，就是它必须意识到它的环境的险恶，它才要会求生存。对，而且很神奇的，这真的都是这样的，就是所有的不只是动物，植物也是一样，植物也是一样。然后像植物有很多植物那个果树不开花，或者是它不会结，开的话不会结。有一种很传统的方式是，就你往它的树身上面砍2刀，它就会结果，真的非常的神奇，真的有。然后这也是，像乌鱼也是一样，乌鱼它那时候不会的，他们就会调查它洄游的这个路径的时候，发现它其实在整个洄游路径当中，其实它是身体是一直不断地感受到不同的洋流在冲击它，然后它可能有时候是逆流，有时候是侧流，要矫正这个东西。所以后来有人做的实验，就是那乌鱼在那水池里面，用不同的水柱去喷那个鱼池，有的时候让它逆流，有的时候让它后来这样子就养出蛋，那乌鱼就会有蛋。其实这真的是，就是它也是一种养殖技术。有的时候，但是听起来是有点残忍，这是不是更残忍？因为所有都可以吃，整条鱼，大概很少有那整条鱼都可以吃的那个水产品。那个鱼头也非常的鲜美，然后它的背鳍总共有，它整身的刺大概有222根，222根，其实还蛮好记的。但是它的它唯一缺点就是背鳍的刺比较多。但是比如说就台南人来说，其实这个对他来说不是什么大的问题。有很多台南人还蛮喜欢，因为吃这种鱼刺，就是那种刺很多的鱼肉，那就是虱目鱼。然后但是后来因为它外销，它也可以做出很多产品，比如说鱼柳或者是鱼丸、鱼松。然后它的鱼肚大概是台北人最喜欢吃的，因为它终于是有一块没有刺的。然后最神奇的是，它连它的鱼肠都可以吃，只有虱目鱼啊。你们有没有听过它其他鱼有吃鱼肠？没有，那这蛞鱼一定是把内脏全部都剖掉，对不对？只有虱目鱼它的内脏是可以吃的。等一下我会跟你说为什么。不是有无刺的虱目鱼？对，那个是人工把它刺绞出来的，它不是养出来鱼刺虱目鱼这么厉害，它人工就一根一根把它挑出来。然后而且这个鱼肠还是台南很特殊的一种文化。你大概是台南，我不知道你们都是台南人吗？这是台南很特殊的文化。你看台南好像是在哪边的庙口那边，早上就是卖虱目鱼粥，然后最有名的就是你去那边就会给他点说我要那个一碗鱼等阿汤，那人家说你要我要鱼等阿汤，大概他就知道你是到底有台南人，这是真的，真的。因为有一次我就带我老婆去那个高雄，就看到一家台南虱目鱼店，然后招牌就是台南虱目鱼店。然后我就停下来，我就在临时停车，我就叫我老婆下去买。然后他说你要买什么？我说什么什么要买。然后我说还有一个鱼等阿汤。他说哦好，那就这样。然后他就跑过来说，人家那个糖棒上那个有没有鱼等阿汤这一项呢？没有鱼肠汤这一项。我说你就去跟他说了，一定有啊这样子。他说哦这样子，因为我老婆是中部人。他说真的哦，他就跑去，然后他就说。老板要给你买一个鱼等阿汤掉，然后你知道那老板怎么说？他说：“哎呀，你是台南来的对不对？我跟你说啊，那个鱼等阿汤我们5点开卖，有没有？6点就卖完。所以你那个你如果要的话，明天你早点来，我帮你留名字。你就知道这是台南很特殊的一个那个，因为台南都觉得它还蛮美味的，但是没吃过的人就觉得它好像也没有怎么样，有点超车还是什么。”我不知道，其实我吃觉得还蛮美味的。
很特殊的鱼，那个石目鱼。然后它怎么养呢？我现在跟你们讲的这种养殖的方式，大概是早期养的方式，因为早期就好像我刚才有跟同学在聊，就是说，其实早期那个机械还不是很发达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很多的人力串在一起，共同合作，然后才能够做出一个，尤其是当这个养虱目鱼，其实已经算是一个企业。你要养一个虱目鱼池，大概至少都要10几20个，甚至要更多的人来共同通力合作。所以我现在是先介绍，我主要都是介绍那种早期的。然后因为一群人聚在一起，就会很有趣，就会有一些争执，然后就会有一些使一些小手段啊，因为利益的关系啊，然后因为有一些纠纷，你彼此之间就会发展出一些不同的那种所谓的文化出来，然后那个文化其实我觉得是还蛮有趣的，因为你会看到那种人跟人之间非常，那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一个社会。那我们先介绍，就是说整个虱目鱼它到底怎么养啊？那它那个怎么养是比较制式啊，工作流程式。那完了之后，我再跟你从整个那个流程里面去探出它中间发展出来的那个劳动文化是怎么样。它早期养的虱目鱼，这个叫千平式的虱目鱼，所以千平就是它没有挖很深啊，它不会说像那个有些他就挖很深，挖到4米，他没有办法做这样的一个东西。因为其实如果你们还记得的话，台南这边我们上礼拜有介绍，它的潮差是正负1.8，对不对？它1.8是最深，对不对？所以你如果池子挖超过1.8的时候，代表什么？你蓄积在这边的水永远都排不出去，你就必须要靠水车。那你要靠水车，就必须还要再多人力，所以你最好的设计其实就大概在1.8米或1.5米左右的深度。所以就是为什么就是要在这个养殖这一块里面，他们那个渔民啊，对那个所谓的潮汐的变化其实是了若指掌，而且有很多的实验都是告诉你这边的潮汐的变化是怎么样。然后这个问寮就是他们在一个管理一整个大的渔温里面，他的那个所有的行政工作啊什么都是在这个地方。然后这个汤寮呢，其实呢就是给那种伙计住的。你看，就是在汤寮，就是在水边哦。为什么在水边呢？因为他要24小时要看着那个鱼，因为早期的鱼其实没有这么好的，它常常会死掉，它们叫捕头。因为浮头就是它氧气不够，头就浮出来一个人。它只要一浮头的时候，那个伙计要赶快通报那种状况，然后通报之后，通报就给他的那个陶区或者是他的看屋那里去判断说到底是怎么回事，是因为太热呢，水温太热呢，还是水温的氧气不够呢，还是怎么样，还是食物不够？然后，所以他们要24小时要看，所以他叫一个汤兵啊，就搬在水边。然后这个鱼苗池是。那个鱼苗，待会我们会介绍，因为它刚来的时候真的是很小，大概就像牙签的头这么大，所以你不可能一下就把它丢在很大的池子里面，对你没有办法掌握它的生长状况。然后这是所有的农业、所有的养殖渔业都是这样，就是说它都会有一个地方富裕，像那个插秧农业那个稻米也是一样，那个插秧也是要等到秧苗长到一定的高度之后，它才会插到田里面去。这是大概一般农业的一个步骤。所以它会有一个鱼苗池，然后鱼苗池呢，长大比较大的时候呢，才把它放到这个千条里面去。然后千条在更大的时候，才放到养成池。那养成池里面就会有不一样，就会有不同时期的，就有不同大小的，都会在这个养成池里面。然后这个最重要的是有一个瓦锥楼，那瓦锥楼是连接到什么？就是那个公共的水域。然后公共的水域连进来之后呢，才会有一个内水路。内水路是它自己里面内部的，因为有时候，
因为其实虽然说那个养虱目鱼，它是从大概每年的3月养到每年的10月，但是有很多鱼，它到10月的时候，它并没有长到够捕捉的那种大小，所以它怎么办？它就把它养成就透过这个内水路，要赶到越冬池去越冬。那越冬沟呢，其实就是把水把它挖深。这是为什么上礼拜就跟你们说，为什么那个渔民说他很天才，说可以把那个水挖深这样子。其实你看看他这一个大概200-300年前，他的虱目鱼温的这个规模大概就这样定，所以他那时候已经有越冬沟。也就是说，其实在200-300年前，人家就已经知道你把那个水挖深，就是可以保持温度，鱼就比较可以越冬。所以那也是200-300年所有渔民都知道。但是为什么那个前一阵子那个寒害的时候，那个新闻还报说，这个渔民好天才哦，可以想到要挖4公尺深这样。其实那个是有问题的。所以它这个越冬沟挖多深？越冬沟也是挖很深，就是不一定，它有时候也是大概3米到4米，所以它不会挖很大的面积。它这样水会都在里面吗？就是它不是比潮汐还要更深吗？对，所以它其实像这些地方都会有水车。早期你不管怎么挖，最后它还会有水车，它就辅助，它可以把那个水用人，你就是看那个人在上面踩水车，就是把那个比较深的地方的那个水可以把它打上来。甚至有的时候它在养成池，因为你并不尽然每个地方的那个，因为你还是有一些地形，你地形稍微高一点的时候，你的那个池子怎么样都会比那个潮汐还要低，对，所以你必须还是会有一些水车去辅助来做这件事情。所以像越冬沟也是一样，就是说它也是大概挖大概3米到4米，你看像这样子，而且它整个那个鱼温在设计的时候，尤其是越冬沟跟撑条，因为撑条就是那种比较是小的鱼在生活的地方，你会发现他们这所有的走向，我说的走向就是说它的南北的走向，越冬沟它的长向，你们觉得它长向应该向哪里？这一项长向，你们越冬沟它就是做成长方形嘛，对不对？它的长边这个向应该是东西向还是南北向？东西向，为什么？你会看几乎所有的越冬池，你看越冬池它这么长哦，它是狭长型的。然后我们去现地看，如果没有了，但是还是会有例外，因为你那个就要地切割到不同的那个方式的时候，那就会很例外，就是它还是做不同的那个项目。但是基本上你如果看到它一定几乎都是东西向。为什么？因为它可以接收到最多的阳光，有没有？太阳上来下去，你如果是南北向的话，它可能到这边的时候，这边很大部分就没有阳光了，有很大部分一块长条形就没有阳光，对不对？可是我如果是东西向，我太阳往这边照过去的时候，我大概就这一小块是没阳光的。它越冬沟最主要就是，如果有阳光温暖，它的水不是就更好。在冬天的时候，它可以接触到最多的阳光，所以它有一些，所以其实你在跟渔民问这些事情的时候，他们都会跟你说，其实这个我阿公也开始就是安尼，他有时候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这样做，他们有一定特定的，就是因应当时的自然的环境，他就会这样子弄出这样的一个东西。啊，像这样的一个制度，其实也是大概100多年前就定了。他们说定了，他们一直到他们在盖，一直到现在，他们也没什么变，他们就是照这样的一个方式在做。然后当然最重要的就是这个水门的控制，东门。然后这个东门就是它主要的控制就是陶丘来控制。然后为什么是陶丘控制？因为其实这个还蛮重要的。
因为它每一个党门的控制，其实你每一个党门其实是控制它整个那个鱼怎么样维持，因为其实整个水池里面最重要就是它那个水质的干净度，那个水的干净度，然后就看那个陶具它会很清楚，它那个对那个潮汐什么，因为其实潮汐并不是，虽然说是12个小时，每12个小时一个轮换，但事实上每天每一次到底哪一次会比较高，哪一次比较低都不一样，那待会我会跟你说。然后你看整个语文那时候的整个语文要这么多人来做这件事，当然最重要就是那个地主所有者，然后但是有时候地主都不见得那个财力可以支付去养这样更大一个，它是一个大的企业，然后它就会有很多股东。然后股东，所以它其实它整个结构它很像一个企业，它很像一个企业，它就会还是会有股东，然后股东完之后就会有一个丁米，然后这个丁米呢，它那个念法叫丁米，不是等米，丁米。然后那个丁米呢，其实是当时的所有的养殖的那种所谓的灵魂人物，所以它有点像总经理。然后通常如果那个问住他的能力够好，他就自己就兼那个丁，就好像我们现在很多不是那个公司，不是董事长就兼总经理，就他就自己来干的。然后，但是很大部分他是丁理，他会找一个那种所谓的那种比较会经营的人。然后很特殊的是，我那时候我的工作人员来问的时候，他问我说他那个丁理甚至是世袭的，不可思议哦。就是他老爸死了，就儿子就上去做丁理，而且其他问主也没什么意见。对，他说是世袭的。但是后来我是有点存疑的。后来我跟他又访问了一些那个人之后，其实是有点世袭，但是又不是那么的绝然的世袭。就是说，其实就是因为那时候，你看那时候其实并不是一个所谓很有法律的法治的时代。所以其实丁理跟问住跟股东之间，他其实要有很深厚的信任基础，而且怎么样？因为那个他其实虽然说没有一个很完整的公司法的一个经营，但是他的经营模式真的很像现在的公司。现在公司是怎么样？就是你的股东，所有的股东，公司的股东是要把钱拿出来，把那些钱全部拿出来就是公司的钱，但是丁理，也就是总经理呢，他有完全的支配权。对，所以而且那时候你想想看，那时候那个没有什么银行哦，所以那些问住还有股东啊，所以他那时候的那个整个那个这个经营的模式呢，他需要更多的信任基础，所以他所有的股东，他所有拿的钱，全部就拿给丁理，然后所以那时候丁理他是从年初拿了一大笔钱之后，他就放在身上，他就跟一个小银行一样。所以那时候就很多人跑去，那伙计说：“我今天不行，我会不会预支薪水？”都是丁理决定的。然后他身上的钱都是好几百万，你想想看，那时候他在身上就好几百万，6、7零年代，甚至那个台湾刚光复的时候，好几百万都是可以买好几栋房子的那种。然后一直到年底的时候。所有结算完之后啊，我所有的开销，你给我所有开销，我赚了多少钱？结算了之后，然后他赚了钱才给问住。所以你可以想到他们之间的那种信任关系是要非常深厚的，否则他们像现在没有人敢做这种事，他可能卷款就跑。所以其实他所谓的那所谓的世袭制，其实有时候是因为他这种信任关系其实非常深厚的，已经到那种深厚到已经有点像。然后不可分割，不好意思的时候，就变成说你要辞退一个丁理，或者丁理他死掉了，儿子要继承，就是说你请到一个丁理之后，就是你要帮他照顾到他的退休的生活，还有你辞退他之后的生活。所以其实所谓的世袭，其实是有点这样，就是说你请了一个之后，他其实有一份所谓的他的退休金是不会消失的，
即便他死了之后，他小孩子你要么就让他继续做兵役，对，要么你不让他用的时候，就是他父亲那一块的退休金就会给他小孩子，所以其实这样看起来是蛮合理的，所以他并不是真正的那么的世袭制，就是说如果你小孩子可以直接继承丁玲的职务，当然是最好，对。那如果不行的话，就通常他，比如说丁玲他退休之后，通常那个问住就会买一块地给他做退休，或者说给他一笔，通常都是一块地给他，对不对？就给你当退休的。那你说变成小孩子，那小孩子不行，那块地就可能就变成小孩子，这样子讲起来就会比较合理。对。然后另外就是他还是会有一个账房管账。然后，另外最重要就是陶球。那后来因为那个越来越多机械之后呢，那个人手就不用这么多，就变成说陶球跟李球有时候他们变成是同样一个，那李球就是陶球这样子。但是不管怎么样，陶球跟李球是很重要，它很重要一个是什么？维持它整个那个运作，就是帮那个军营来维持整个运作。然后很重要就是一个够那个东盟的那个工作，就是它，因为那个东西就是要维持那个水质的干净，而且还很重要是那个退潮的时候，那个其实力道是很强的，跟水的力道。所以如果在退潮的时候，虽然那时候你是要把那个水，就是脏水排到那个公共的水域去，可是你那时候如果那个挡门的控制不好的话，开太大。那个水是一下去全部都泄出去，那鱼都把它吸出去，就整个就那个鱼就跑到